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手洗牙关，台语安尼写，手洗牙关。华语的高抬贵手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台语就是手洗牙关。这件代志我做了有较欠点，请你手洗牙关，莫甲我计较。我头一遍参加这个比赛，请前辈手洗牙关，小可让手一下。手洗牙关的洗，扫洗。用滴仔机内白的扫帚擦洗，用插头所做的螺仔洗头，用螺仔来整理头毛。手洗牙关的牙香对白，伊真无主见，拢是牙香对白，互人牵咧玲珑洗。牙头三笑有神明，人咧做天咧看，牙头三笑有神明，做恶做毒一定有报应。手洗牙关的关，伊生做人悬汉大，学历悬又阁够趁钱，条件真好，所以眼光嘛真悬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手洗牙关实在真趣味。